视频前的所有看官，大家好。这个机子的话，你现在很少看到了啊。这个是最普通的，大概价格在300多块。300多块那个年代，用户现在很少拿来修了。现在像修那个老电视一样的，修一个这个影碟机，简直就是一种享受啊，一种玩的乐趣。这个机子的它是激光头坏掉了，光驱坏掉了。这个刚刚我给它拆了，这个东西很好拆的啊，在网上也很好买得到。这一个20-30块一个啊，30来块，好的也就是一次性的，有一些是回收翻新利用的，翻新的话20多块一个。翻新的它几乎都是把那个激光管给它换掉，激光管它老化了，然后它就不读碟，识别不出来。这个就是激光管啊，在这个位置，这里。这一个的话，这种普通机子，这种万能版，好多激光头都识别得了。最好的就是那种850的啊，要么就是3星的，要么就是60的，要么就是65的啊。转来转去这几个型号，通用的啊，通用的，几乎都通用的。像这一个光驱的话，现在跟用户换，基本上买的成本是30来块，加上来来回回的路费，加上总的利润大概收个70块左右。如果太高的话就不值得修了，用户也不愿意修，因为好多机子现在100多块也能买得到一台新的啊，100多块也能买得到。这一张是 VCD 碟。刚刚我试了一下那个 EVD 碟，它也能读得出来，太花的碟子就读不出来了。然后它这个电源的话，不是那种电源模块的啊，是一个3极管的。这个3极管叫什么？我还看不出来，放大看看。这个3极管是13005啊，13005，最普通的啊，最普通的。它的整流滤波电容应该是一个22微法的，不对，是一个10微法的400伏10微法的整流滤波啊。有一些这个机子它的电源模块，这个电源板它舍得用那个 22A 模块啊，用那一种的稍微好一点。像这一种直接用一个3极管的这种电压不太稳定，容易坏。然后它的输出部分有一个二极管，这个二极管非常烫，这个二极管的内阻相当小，大概在5000欧以内。然后它的滤波电容，输出滤波电容是10伏1000微法，好多都会鼓包，鼓包的话我们经常给它改成16伏或者是25伏1500微法或者是2200微法，加大容量它就不容易坏了。就是这个5伏输出的这个滤波电容容易坏。各位新老朋友，你修过这样的影碟机吗？看看它的这个电源和它的主板，还有它的光驱，还有它的这个进出仓这个部分，你换过多少？你修过多少？收费多少呢？评论区等着你来交流之流，通通留哈。最后来看一下这个主板，这个主板它基本上都是通用的。这一个 CPU 它很烫，所以它加了一个散热片在上面，用这个704胶粘在上面，一次性的啊。然后这个是 R5T80，这个是存储器，它的所有数据都存在这个里面。R5T80哈。这一片呢是进出仓电机旋转电机啊，它是一个10伏电路啊，是一个10伏电路。这一块的话，前些年我也更换过，3-4块钱的成本，修起来的话收50块左右，这个芯片要用热风枪吹，用电烙铁也可以，需要满焊锡给它取下来，因为它肚子下面还有一块散热片的啊。这个东西没有一点技巧，基本上取不下来，取下来的话也会把电路板给取坏掉。咱们最后来总结一下，这种影碟机价格便宜，都是国产的。最容易坏的地方就是出仓电机的皮带容易断，容易老化断掉，还有就是5伏1000微法的或者是5伏680微法的这个电容容易鼓包，
还有就是电源这个三极管容易坏，其次就是光驱，这一个光驱容易坏，然后就是主板，最后就是主板。主板会出现，有时候会出现无声音，有图像没有声音，或者是有声音没有图像。好多实在弄不好的话，只有更换万能主板。前些年万能主板我都买过100多块，一次性就买100多块主板来摆着啊，慢慢的换，有时候1个月可以换4、5个、5、6个。这些年大概9年、10年没有换过了。之所以没换过，就是跟着时代的进展，它已经被逐渐的淘汰了。这个是时代的必然啊，逐渐的淘汰了。现在这一个换了光驱，一般情况下就是收60块到70块，已经是很高的价格了。能找到30块钱左右，已经很不错了哈。但是还要跟它保修，一旦中途坏掉，那还要找厂家找售后。哎呀，现在这个钱不好弄啊。